非常欢迎大家来到这场议程，这应该是 HITCON 最后一场议程。好，那这场议程是后量子密码标准及其原理。那我们会介绍一些后量子密码的技术的简介，以及在今年 NIST 也选出了后量子密码的一些候选人。那我们会对这些演算法做一些介绍。那今天的讲者是陈俊明老师，那因为他人还在国外，所以我们会以预录以及 Live QA 的方式进行。那陈老师他是台大的教授，负责教授一些密码学相关的课程，那也在汇智安全科技及全安智慧科技工作，那在密码学研究有非常多的经验，所以今天就由他来跟我们分享后量子密码的一些原理和简介。好，那就让我们掌声欢迎陈老师的演讲。各位 HITCON 的朋友大家好，由于人在旧金山湾区，以录影的方式向大家报告这场后量子密码标准及其原理。我们先介绍在资讯安全与密码学之中相关的基本概念。顾名思义，保护资讯安全需要把资料加密。密码学除了加密和解密的演算法之外，还有数位签章、确认身份以及资讯的来源。另外，杂凑函数的使用也非常的广泛，而量子电脑就是会威胁到密码学之中特定的演算法。密码系统依照 key 的使用可以区分为两大类。为了将 key 解释清楚，最浅显的例子可能是2000年前的人类所使用的加密方法。古罗马帝国凯撒大帝的加密方式是将铭文 plain text 字母往后推三个，成为密文 ciphertext。 例如铭文如果是 SPY 间谍，往后推三个之后成为 VSB， 三个都是子音，在英文里面没有这个字，因此如果敌人拦截中途传送的讯息，那么他们看到的像是乱码。以比较数学的方式来解释，就是铭文 P 加3之后得到密文 C， 而这个加法是需要 modulo 26，也就是除以26之后得到它的余数，超过25就需要减掉26。而解密则是往前推三个字母，也就是密文减3等于铭文，而这个3所扮演的角色就是 key 密钥，必须藏起来不让别人知道。使用的 key 不同，同样的铭文加密之后会得到不同的密文。如果加密是加7，解密就是减7；如果是加密是减11，那么解密是加11。加密和解密所使用的 key 是一样的或是对称的，就叫做对称式的密码系统。不过根据历史文献记载，凯撒大帝从来没有用过3以外的 key。这就是人类已经使用2000年的对称密码系统，铭文经由加密成为密文，而密文解密之后还原为铭文。加密和解密所使用的 key 是一样的或者是对称的，可以从其中一把 key 推得另外一把 key， 就称为对称密码系统。1970年代美国政府制定 DES 成为国家标准，2000年 AES 取而代之，而现在这两项密码系统仍然在全世界广泛使用。另一类型密码系统 key 的角色并不对称，私钥 private key 很容易计算得到公钥 public key， 但是将公钥逆推还原得到私钥，计算上非常困难。例如将两个大质数乘在一起成为大整数，计算上非常容易，但是将一个大整数因数分解为两个大质数，计算上非常困难。这正是已经广泛使用超过40年的 RSA 公钥密码系统的安全基础。另一类现在广泛使用的公钥密码系统是以离散对数问题为基础，很不幸这两类问题都会被未来的量子电脑轻易破解。这就是 public key cryptosystem 公钥密码系统
的运作方式，公钥可以公开，任何人都可以取得，只有生成这一对公私钥的人持有私钥，铭文经由公钥操作加密得到密文，密文传送给对方，以私钥操作解密还原为铭文，这就是公钥密码系统的加密和解密，以公钥加密，以私钥解密。在习惯上，我们以不同颜色来区别不同类型的资讯，必须妥善保管藏起来的，我们用红色来表示，可以公开或可能被敌人取得的资讯，或写在标准中的演算法，我们用蓝色来表示。如果将操作的先后顺序对调，也就是先以私钥运算，再以公钥运算，则是数位签章的签章与验章。这里的 message 讯息可能是一份合约，或是一笔交易，也可能是在网络上面的一笔订单。以私钥操作称之为签章，签章之后得到的结果就称之为 digital signature 数位签章。签章和讯息本身一起传送给对方，对方以对应的公钥验章 verify， 如果说验章通过，则同意的确是由私钥的持有者所做出来的正确签章。这就是数位签章的签章与验章的流程。数位签章在现在的网络世界中非常重要，使用的也非常的频繁和普遍。由以上说明可知，公钥密码系统分成两大类，加解密是以公钥加密，以私钥解密，数位签章则是以私钥签章，再以公钥验章。后面我们会谈到美国政府正在制定新的公钥密码系统国家标准，以抵抗量子电脑的威胁，而新的标准就分成两大类，加解密和数位签章。接着我们具体说明量子计算对资讯安全的威胁。首先是名词解释，我们知道分子由原子组成，而原子之中有电子、质子和中子。量子 quantum 并不是一种粒子，它是物理学家用来描述微观世界的一套理论。 quantum computing 量子计算是利用量子力学的特性进行计算， quantum cryptanalysis 量子破密则是以量子计算来破解密码系统。密码系统分成公钥密码系统和对称式密码系统两大类，而这两类密码系统受到的威胁非常不一样。 Shor's 演算法会对现行的公钥密码系统产生严重的威胁， Grover's 演算法对于对称式密码系统有影响，但是威胁没有那么剧烈。为了抵抗 Shor's 演算法所造成的威胁，有两个防御的方向，一个是 QKD， 另外一个是 PQC， 后面将分别解释。Shor's 演算法是由1994年任职于 AT&T 贝尔实验室的 Peter Shor 所发现，未来如果实现于成熟的2000 qubits 以上 large scale 大规模 universal 通用型量子电脑，则可以破解现今所有标准的公钥密码系统。 Shor's 演算法的做法是先将质因数分解或离散对错问题转化为 order finding problem， 这里的 order finding 指的是在一个抽象代数中的群，其中一个元素寻找这个元素的 order。 解完这样的问题，再利用量子傅立叶转换 quantum Fourier transform 于多项式时间之内解出得到答案。 Grover 演算法则影响所有对称式密码系统，安全参数将因此缩减一半，但不如 RSA 或是椭圆曲线密码系统 ECC
于多项式时间被破解所受到的威胁那么剧烈。如果使用够长的对称式密钥，量子计算并不构成威胁。例如，现在 AES 的标准 key 的长度是128192或256位元。如果使用256位元 key 的 AES， 未来仍然有128位元的量子安全参数。Grover 演算法的运作原理是给定一个 Boolean function。所谓的 Boolean function 是不管它的输入如何，输出只有一个位元，0或1，一个 bit。给定了 Boolean 函数后，利用量子态的叠加 superposition 特性，可以达成同时平行运算的效果。再经由相位转换 phase inversion 以及对平均翻转Inversion about mean 两个操作，可以改变叠加态中的系数，最后很有可能得到正确的答案。QKD 是 Quantum Key Distribution 量子密钥分配的缩写，它利用量子力学的特性，使通讯双方产生并分享随机的安全的密钥，再以其他机制对讯息加密和解密。所以 QKD 仅用于生产和分配密钥，它并不传输任何实质的讯息。实际运用上， QKD 经常与 AES 等对称式密码系统一起使用。 QKD 又经常与量子密码学 Quantum Cryptography 缩写为 QC 混为一谈，因为它是 QC 量子密码学中最著名也是最成熟的例子。 PQC 是 Post Quantum Cryptography 后量子密码学的缩写，它又称为抗量子计算密码学，是现代密码学的一个研究领域，专门研究能够抵抗量子电脑攻击的公钥密码系统，以取代现行的标准，包括 RSA、 ECC 等未来会受到严重威胁的公钥密码系统。它不同于量子密码学 QC， 后量子密码学 PQC 是使用现有的电脑与网路，不依靠量子力学，不使用量子电脑。 PQC 的基础是公认无法被量子电脑有效解决的计算难题，因此我们可以这样理解， QKD 的基础是物理，PQC 的基础是数学，是演算法。再来，我们介绍量子电脑的发展。这张图是 Peter Shor 论文第一页的上半部，提出解决离散对数问题和质因数分解的量子演算法。历史上第一次执行 Shor 演算法是发生在2001年。IBM 制造了7个 qubits 的量子电脑，可以成功的分解15为3乘5两个质数的乘积，这当然距离破解 RSA 还非常遥远，但至少跨出了第一步。距今20年前， IBM 以7个 qubits 的量子电脑质因数分解15之后，进展并不快，但是在近年量子电脑的发展似乎加速。2017年11月， IBM 制造出50个 qubits 的量子电脑。2018年1月， Intel 做出49个 qubits 的晶片。而在2018年3月， Google 则制造出72个 qubits 的晶片。2019年10月， IBM 推出全世界第一台商用量子电脑，它是53 qubits 的量子电脑，客户可以付费连线使用。同样在2019年10月， Google 公布了 CEO 执行长与量子电脑的合照，并且宣称成功达到了量子霸权 Quantum Supremacy， 也就是说以最新的量子电脑成功的解决了以现有所谓古典电脑 Classical Computer 非常困难无法解决的问题。
但是 IBM 对于 Google 的宣称非常不以为然。首先 IBM 认为 Google 解决的问题是非常无聊而没有实用价值的问题。其次 IBM 认为 Google 过度高估了问题对于现有电脑的难度。在正确的估计之下，其实该问题对于现有的电脑复杂度其实没有那么高。那么量子电脑的制造何时会进展到出现足够大的规模破解现有的公钥密码系统 RSA ECC 呢？以下引用美国政府 NIST 曾经引用的专家说法。米歇尔·莫斯卡博士是这方面的专家。2015年4月，他曾经说，在2026年，大约有七分之一的几率，量子电脑可以破解现有公钥密码系统。而在2031年，这样的机会将达到二分之一。不过，这是在2015年的估计。现在，美国政府 NIST 已经不再引用这样的说法，而有更新的估计和预计。威胁现有公钥密码系统的大规模量子电脑或许会在10年或15年之后出现，但我们绝对不能等到那个时候才开始应对。事实上，我们现在开始做准备已经不算早，否则未来我们会有越来越多的麻烦。原因我们以莫斯卡博士有名的定理来解释，如果 x 加 y 大于 z， 就必须担忧了。其中 x 是将资料处于保密状态的时间长度，也可以解释成相关产品的生命周期。y 则是将后量子密码 PQC 标准化，并且广泛于实务上采用所需要的时间长度，而 Z 则是建造出大规模量子电脑所需要的时间。以具体的数字举例会比较清楚，我们采用刚才提到的2031年，也就是假设 Z 等于10年，以及在10年之后够大规模的量子电脑出现，可以破解现有的 RSA 和 ECC 等公钥密码系统。另外再假设 X 和 Y 都是7年，也就是 Y 等于7，经过7年的时间，后量子密码已经标准化，并且其相关产品广泛的为实务上所采用。而 X 等于7表示资料必须保密7年，或者是相关的资安产品生命周期是7年。乍看之下，在这个例子中不会有问题，因为经过7年的时间，后量子密码已经标准化，并且为实务上所普遍采用。而够大规模的量子电脑是在10年之后，对 RSA 和 ECC 等公钥密码系统产生威胁。但是问题并不是在7年后，而是在6年后或5年后。例如6年后，对资料的保护以及销售的资安产品仍然是使用 RSA 和 ECC 等公钥密码系统，而这些资料在4年之后会被量子电脑所破解。于是资安产品的生命周期以及对资料保护的期限都从原先的7年缩短为4年，这就造成了问题。为了避免前述麻烦，必须让 x 加 y 小于等于 z， 我们才不需要担忧。也就是 PQC 后量子密码标准化，并且为实务上所广泛采用的时间，再加上资料的保密期间，或者是产品的生命周期不晚于大规模量子电脑出现的时间，因此我们必须及早准备。美国国家标准与技术研究院 NIST 负责制定 PQC 国家标准，
为了量子计算，对于对称式密码系统略有影响，但公钥密码系统标准必须全部由 PQC 取代。NIST 早在2016年即开始 PQC 标准制定程序，于今年7月5日公告四项获选的演算法，以及四项进入第四轮候选的演算法，其中公钥加密 Kyber 与数位签章 Dilithium Falcon 同以 Lattice 为基础，数位签章 Sphinx Plus 则以杂凑函数 Hash Function 为基础。我们将介绍基本原理。进入第四轮的 Bike Classic Mac Elise HQC 均以编码 Coding 为基础， Super Singular Isogeny Psych 则刚被破解。以下介绍 Lattice 基本原理。在线性代数中，一个向量空间由基底 basis 所生成。现在我们考虑 Rn 空间 n 维的实数空间，考虑一组基底 b， 它的向量是 b1 到 bn。 那么现在我们考虑这组基底的整系数线性组合，也就是 mibi 的形式，把它们全部加起来。那么所有的这些整系数线性组合的向量就构成了所谓的 lattice。 右边这张图是一个二维的 lattice， 它是由 U1 和 U2 这组基底所生成，所有 U1 和 U2 的整系数线性组合就是这些所有全部的蓝色的点。注意到这里 V1 和 V2 所生成的 lattice 其实也是这些蓝色的点，于是 U1 U2 V1 V2这两组基底都生成了相同的 lattice， 每一个 lattice 都有无穷多组基底。我们可以在 lattice 上面问以下的这些问题：当 lattice 的维度 dimension 很大的时候，这些问题都会变成计算上非常困难的问题，因此可以用来设计公钥密码系统。第一个问题是 SVP shortest vector problem 最短向量问题。给定一个 lattice 之后，请问 lattice 上面最短的非零向量是哪一个？如果这个 lattice 给的是 U1 U2 这样的基底，那么很容易回答，最短向量就是 U1 以及负 U1。 但是如果给的 lattice 基底是 V1 和 V2， 那么要回答最短向量是哪一个就不是那么容易了，需要做些计算。而当维度很大时，要找到非零的最短向量，这是一个非常困难的计算难题。第二个问题是所谓的 closest vector problem， 简写为 CVP。 给定一个向量在 Rn 空间中，请问和这个向量最接近的 lattice 向量是哪一个？如果说给的是 U1 U2 基底，那么回答这个问题相对容易，但是给的是 V1 V2 时，要回答这个问题就不容易了。第三个问题是 lattice basis reduction， 给定一个坏的 basis， 坏的基底，请寻找一个好的基底和它生成相同的 lattice。 而在这边 U1 U2 就是一组好的基底， V1 V2 是一组坏的基底，因为 U1 U2 它的向量长度比较短，而且它们的夹角比较接近90度，接近直角，而 V1 V2 的向量长度比较长，而且它们的角度太小或是太大，并不接近直角。一旦能够把坏的基底转换成好的基底，那就容易回答前面的 SVP 和 CVP 这两个难题。因此，如果要破解一个以 lattice 为基础的公钥密码系统，最直接的破解方法就是把对应的 lattice 从坏的转成好的，那么一旦可以解 SVP 和 CVP， 就很有可能可以破解这样的一个公钥密码系统。获选的 lattice base 演算法全部使用结构化晶格，这页列出 Kyber、Dilithium、Falcon 分别使用的多项式环 polynomial ring。 由于每个演算法都相当复杂，且需要较多数学背景，在此不仔细介绍。同样，获选的 Hash-based Sphinx Plus 演算法也非常复杂，在此也不仔细介绍，但多花点时间解释其基本原理。
杂凑函数为基础 hashbase 的 signature 呢，最早是在1979年的时候由 Lamper 他提出来的呢，这个 signature 呢只能签名签一次，也就是说生成了一对公司钥之后呢，把公钥公开，然后在需要签名的时候呢，就用私钥去对某一份文件签署，然后传送给对方或者是公开，让大家都可以去验章。那这个过程结束之后，这对公司钥就必须作废，不能再用第二次。这跟我们现在所熟悉的数位签章这个用法当然很不一样嘛，是 RSA、ECC 其实就都可以签很多很多次，一对公司钥可以用很久。好，那所以当然就是一开始提出来的时候呢并不好用，没有人要用，那也开始呢有各式各样的改进。好，那他就只能用一次，如果说想要用第二次的话呢，这个签章呢就可能被伪造，可能会被仿冒身份。假设我们要签署的这份文件它的位元素是 K， 好，比如说我们要去签 SHA-256 的 hash value 的话，那么这个 K 呢就是256，那么我们就需要选512个元素，这512元素呢就是 YIJ， 这个 YIJ 呢来自某一个 key space Y， 这个可以事先指定。好，你就 随着这个安全上面的需要，你可以去设计这个 space 长什么样子。好，这我们先不去研究这个 Y 的细节，我们就考虑这个一般的情况。我们如果说要签的对象它的长度是 K 位元，那么我们就需要准备 2K 个元素，而这 2K 个元素的编号它们的标记是1到 K 是 I， 然后 J 呢是0或1， I 是从1到 K， 然后 J 是0或1。于是呢我们就有总共有 2K 个元素，有 2K 个 YIJ， 然后把这 2K 个 YIJ 分别带入杂凑函数 H。 好，这也是 hashbase 的这一类型的密码系统的特性。好，就是说杂凑函数呢其实我们可以去更换。好，就是说这个 hashbase signature 是它的 protocol 是这样，但是呢其实你可以把它换成你喜欢的安全的杂凑函数。好，那现在呢我们就不指定这个 H 是某一个，到底是 SHA-2 SHA-3 哪一个我们不管它，反正就是某一个安全的杂凑函数。我们把这个 YAJ 呢就分别带入这些杂凑函数，然后得到 ZIJ， 而这些 YIJ 就是私钥， ZIJ 就是公钥，就把这个 secret key 藏起来，把 public key 公开，那么需要签章的时候呢就使用 secret 去签章，然后把签章的结果和文件一起公开，让别人都可以用公钥用 public key 去验章。这私钥呢是可以用一个 PRNG 伪乱数产生器 Pseudo Random Number Generator 去生成嘛。好，那么 PRNG 都是给它一个 seed， 给它一个种子，然后呢它去生成后面的一连串的输出，看起来很乱，当做乱数来使用。所以说这个 secret key 呢就有可能就是你只要储存那个 seed 就可以了， seed 可能可以很小够长就可以了。好，比如说128位元。好，那么用 seed 去生成所有的这些 YIJ， 那这样子的话呢你就只要储存 seed 就可以了。好，那 public key 的话呢，这边其实后面也会提到，我们就先讲一下，就是说 public key 呢我们可以把这些所有的这些 public key， 所有这些 ZIJ 啊，把它们全部都串联在一起， concatenate 全部都连在一起，并在一起之后呢再带入一个杂凑函数，然后呢把杂凑值当作公钥，以后人家验章的时候呢就是去得到这些 ZIJ 之后呢就带入同样的一个杂凑函数得到杂凑值，然后去跟公钥去比对，如果说跟那个 public key 一模一样，杂凑值完全一样的话呢就接受这个签章。它的原型私钥和公钥都蛮大的，但是都有一些技巧去把私钥和公钥缩小。好，那但是呢就是把它公钥缩小的话呢必须要付出一些很明显的代价，就是它的那个签章的结果会签章签出来的结果会很大，我们等一下会看到原因。有了私钥和公钥之后，假设我们要签署一份文件，
比如说我们要签署比特币的交易，好，那比特币的交易的砸手值是 SHA-256 的 hash value， 所以说这个 case-256 我们就针对这256位元来做出数位签章，那么就逐一看它每一个位元，如果说这个位元是0就选第一列，如果说这个位元是1那就去选第二列。举例来说，现在如果说有一个比特币的交易，它开头是1，然后第二个位元是0，第一个元素就是 Y11。好，就是说从 Y10 和 Y11 里面要选一个，那由于这个位元是1嘛，那就去选 Y11。然后呢，第二个位元是0，就从 Y20 和 Y21 里面呢，就去选 Y20。好，依序类推一直下去，一直到最后一个位元是1，那就从 Y2560 和 Y2561 里面呢去选第二个，去选 Y2561， 把它们全部都集合在一起，就得到 Y11 Y20， 然后呢第三第四第五一直到第255个元素之后，第256个元素是 Y2561，就是看这个要签的对象的这个 message， 它的每一个位元是0的时候就从第一列里面选，是1的时候就从第二列里面选，然后作为签章。网络上其他人验章的时候呢，就把公钥那些 ZIJ 拿来，把每一个这些签章里面的这些 YAJ 呢带进去杂凑函数，然后得到 ZIJ 去看它是不是出现在公钥里面对应的位置，就是该0的时候是0，该1的时候是1。好，那如果说每一个算出来的杂凑值都对，而且都出现在它该出现的位置，那就接受这个签章。对于它公司要的optimization， 其实我们之前已经提过了，好，这边就诉诸文字把它写得更清楚一点，就是在私钥的部分呢，我们是可以使用一个 PRNG， 私钥呢就可以换成是一个 CSPRNG 的一个 seed， 存它就好。好，那公钥呢，就如同刚刚所说，其实啊，我们可以把那些 ZIJ 啊全部都连在一起，全部绑在一起之后，带入一个杂凑函数，就是 这张图里面所看到的 top hash， 这个 top hash 就作为真正的公钥，验章者呢最后要比对的是那个 top hash。 但是呢，这边会引申出一个问题，就是说如果说用这种方法去缩减公钥的长度的话，那么签章的结果会更大。怎么说呢，我们就用前面的这个例子来看，本来在这个 one time signature 的原型签出来的结果是 Y11 Y20 YK1 一直到 YK1。 好，那于是呢，验章的人呢可以根据 Y11 Y20 和一直到最后的 YK1 呢，分别去计算出右下角这个矩阵中的 Z11 Z20 ZK1。 好，就是说计算出 Z11 Z20 ZK1， 这个是验章者可以去得到的。好，那但是呢，验章者呢他要比对的是那个 top hash， 是所有这些 ZIJ 的连在一起之后的杂凑值。所以说签章的人啊，就必须要把跟签章没有直接关系的，但是验章者会用到的 Z10 Z21 一直到 ZK0， 就是右下角这个矩阵中 Z10 Z21 ZK0 这些没有用它做签章，但是呢，验章的时候呢，验章者会需要这些所有的 ZIJ 才能去绑在一起带入杂凑值。签章的时候呢，除了签进去写进去 Y11 Y20 到 YK1 之外呢，还要把 Z10 Z21 一直到 ZK0 也一起写到签章里面，那么验章的人才有办法去完成验章的程序。那光是从这件事情就可以看到，为了要缩减公钥，那么签章呢就必须变更大，这就是在缩减公司钥的时候呢说可以使用的技巧。那由于呢只能用一次嘛，就不是那么好用，于是呢在同一年 Merkle 就提出来了 Merkle Tree， 用它来建构 Merkle Signature。 好， Merkle Tree 这件事情呢
其实大家可能觉得有印象，因为我们在介绍 Bitcoin 的时候呢，就提到像 Bitcoin 和 Ethereum 都是用 Merkle Tree 作为储存所有交易的一个 data structure， 一个资料结构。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这个 Merkle Tree 的底下呢，用的符号呢，那个 YIJ 就是私钥，那我们这边是大写的 Y。好，就是说把这个私钥呢带入杂凑函数，带入一个 hash function， 带入 h， 得到杂凑值，然后呢每两个并在一起再带入杂凑函数，两两并在一起带入杂凑函数，然后一路算上去，得到最上面的呢，在 Bitcoin 我们讲过这个 Merkle tree 的 root， 我们就把它叫做 Merkle root， 而这个 Merkle root 是要放到 Bitcoin 的 block 区块里面去的。最上面的那个 top hash 就是 Merkle root， 那个 A30 呢就可以看成是 public key 公钥。底下呢这些每一个 Y 啊 Y0 Y1 Y2 一直到 Y7， 每一个 Y 都只能用一次，签完以后呢就不能再用了，就跟刚刚的 one time signature 一样，签完一次呢就不能再用了。但是呢对于这个三层的 Merkle tree 来说，最上面的那个 top hash 呢可以用八次，那个公钥可以用八次。好，私钥呢又必须有八个不同的私钥。好，那当然这个私钥也是可以 由某一个 seed 去生成出来啦。那三层的可以用八次，如果它有十层的话呢，那个公钥就可以用二的十次方1024次。所以它的层数越多的话，公钥就可以活越久，就可以用越多次。这就解决了之前 Lamper One Time Signature 公司要都只能用一次的这个问题。好，那不过呢这边又要付出代价，就是对于验章者来说， Verifier 来说，要这样一路算上去得到那个 Top Hash， 这个一路上这个 Pass 啊，这个每一个节点每一个 Node 它的兄弟它的 Sibling， 也就是我们看右边那张图，右边那张图里面呢 ,OS0, OS1, OS2, 这些都必须要写在签章里面，都必须要附上去，都必须要写在签章里面。那么验章的人才有办法一路往上算。对签章者来说，他必须要记得他用过哪些签章。用完 Y0 之后他不能再用 Y0 了，他必须要用 Y1。用完 Y1 之后呢，前两个都不能再用，他要用 Y2。所以他必须要记录下来哪些用过哪些没用过。 Hashbase 这边呢会分为两大类的 数位签章，一个是 stateful， 一个是 stateless。 stateful 的话呢就是要记录它的状态，哪些是要用过哪些是要没用过要记录下来，这是 stateful。 那在 stateless 的话呢就是不需要记录这些状态。好，那不需要记录这些状态的话，那就是一般的数位签章，就是相当于我们像 RSA ECC 的一般的用法，反正只要拿着私钥去签章就对了，不需要去记录说哪些用过哪些没用过。好，那这个 stateless 的话呢就是另外一类型，那当然就是为了要达到 stateless 让它比较好用的话呢， 又需要去额外的去付出一些代价。最后总结，量子计算威胁资讯安全的应对之道，量子电脑的研发进展日新月异，甚至已经成为大国之间的竞争，包括美国与中国，也成为科技大厂之间的竞争，包括 Google、IBM、Intel。 何时量子电脑发展至有能力破解当今公钥密码系统，现在还说不准，快则10年，慢则30年。保持关注量子电脑的最新进展，即可明白升级至后量子密码急迫性的高低。 NIST 和 NAC 一再强调，根据过去经验，包括从 DES 到 AES、 SHA-1 到 SHA-2 以及 ECC 椭圆曲线密码的采用，更换密码系统演算法总是旷日费时，可能长达10-20年。毕竟必须配合更新的软硬体太多，更换程序又麻烦，还必须确保新系统稳定、安全、可靠，才能上线使用。再加上如先前 Mosca 定理的说明，必须将产品生命周期、文件保密期限都列入考虑。因此，
现在就开始准备过渡至 PQC， 一点都不嫌早。若能及早完成转换至后量子密码时代，未来就不需要再担心大规模量子电脑的出现到底是在十年后还是三十年后。好，那以上就是陈老师的演讲。那因为陈老师临时有跟我们通知说他有事，所以他这个时间点没办法live QA。对，那对，所以这边跟大家说声抱歉，但大家如果有问题可以上 Slido 去填写问题。那我们议程组这边我们会把 Slido 上收集的问题再一并的询问老师，然后老师回复之后会再将问题贴在 Slido 上面跟大家分享。所以有问题还是可以尽量提问。那这边也谢谢大家今天参与我们这一场议程。